仆人佩鲁威利，一个拥有诅咒之力的角色。普通攻击有6段，第1段是普通的刺击，之后5段会幻化出镰刀。第3段的攻击是一个收割的动作，非常帅气，而且还有一个拉怪的效果。不得不说，用拿着镰刀的仆人在大世界除草，有一种当园丁的乐趣。仆人的重击和其他长柄角色不同，他在被附魔以后没有前置平 A， 所以就不能使用传统长按重击来自动 A 中打蒸发。当我们使用行秋或者叶兰这种平 A 协同攻击的后台时，就需要手动 A 一下再重击，才能保证怪物头上的水附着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仆人如果一直使用重击，是不会消耗自己的生命之气的，也就是说，只要体力够用，仆人可以无限续航。但是重击不享受死红之焰带来的伤害提升，所以打重击虽然蒸发率高，但倍率不高；打平 A 虽然蒸发率低，但倍率高，就算是一种平衡吧。该说不说，仆人的锁敌范围还是挺大的。然后仆人长按重击会进入飞行模式，它的飞行速度呢会比莫娜快一些。接着是元素战技，它是一个带有突进效果的群体攻击，会给目标施加血长勒令。那这是刚施加的效果，释放以后立即回收。每个血长勒令能为仆人提供65%的生命之气，最大不超过145%。而当仆人拥有30%及以上的生命之气时，就会进入到火附魔的状态。65%的生命之气呢，可以让仆人打出10次带有火附着的普通攻击。130%的生命之气呢，可以让仆人打出19次带有火附着的普通攻击。145%的生命之气可以让仆人打出21次带有火附着的普通攻击。那么当仆人获得火附着的时候呢，整个画面就会变暗了。那这个滤镜起到了很好的提示作用，而且这个滤镜效果会让整个画面看起来非常有史诗感，拍照还是挺好看的。我不会接受这样的命运。那么得益于平 A 消耗生命之气能缩短战绩的 CD， 只要仆人持续在战斗，基本上就可以实现战绩的无缝循环了。然后这个血长勒令的效果，即使怪物隐身了也能看见。这一下统辖矩阵都落魄了呀。那在铲球方面，战绩斩切命中，铲5球。大世界实战只带薄荷枪、仆夜行妮这样一支队伍是够用的。那进入到深渊当中，仆夜行8 150% 左右的充能呢，单火循环会比较流畅，但是这不是无缝的循环，双火的话充能需求会更低一些，所以充能压力不算大。主要还是根据玩家的手法来决定开大的时机和频率。虽然说大招的倍率比较高，可以当做爆发性的输出，但是大招也承担着仆人仅有的生命回复功能，所以生存压力小，大招作为伤害补充，生存压力大的时候就捏在手里作为救命稻草。而仆人开大回血呢，还有一些小操作。那如果想要大量回血，最好还是能重开战绩，叠一下生命之气的层数，不然生命之气都快用完了，就回不了多少血了。假设一个仆人2000的攻击力，那么回复就是3000的基础回复，加上150%乘以生命之气。那生命之气如果是0，那就只能回3000，跟没有回似的。那来到被动天赋上面写着阿雷奇诺自己施加的血长勒令被击败时，会赋予130%的生命之气，看起来像是一个单纯的给生命之气的天赋。但是他强调阿雷奇诺自己施加，就很有意思。品味一下这种表述，是不是意味着未来还有其他的角色也能施加类似的效果呢？那么咱们就不知道了。但是可以判断，生命之气这个设计大概率不止仆人一个人有。那另外一个效果就是我们上面提到的，等待5秒，血长勒令就会升级。所以战斗的时候，仆人先挂血长勒令，然后切队友释放技能，这就是最常规的操作了。那第二个被动就是攻击力换算成自身的抗性，算是提高了生存能力。当然这个3000好像也不是随随便便就能达到的那既然不是随随便便能达到的，我就要押宝一下纳塔的攻击力设计了。那在数值方面，0+0的仆人使用黑岩长枪穿自己的新圣遗物，打一套 E 等5秒回收战绩 A19 下，最后 E 回收生命之气再开大的这种操作，总伤害呢大概是44万左右。然后呢，只要给他一个下握雷，是一个40%的攻击力加成和40%的减抗，总伤害就能上升到66万了。怎么说呢？这个数值肯定是合格的，除了没有专武，外观上有一些欠缺，只看伤害我觉得是够用的。所以基于数值给的够，仆人的组队是很多样的，蒸发、超载甚至是猎战放、直伤都可以去玩一下。那如果玩家的手部城区很缺乏，灵命的仆人还是需要队友提供一些抗打断和生存的，不管是行秋、北斗、迪西亚还是钟离、莱伊拉、齐凉凉，都是不错的帮手，可以根据队伍的类型去选择。而在培养上，
虽然仆人给了自己40%的火伤，圣遗物也有增伤的效果，但在城区的提升上，增伤城区依然是最弱的。所以组队的时候带上夜兰、万叶等等可以为其提供增伤的角色，对于伤害提升的帮助是最大的。当然，那个能够提供巨额攻击力的班尼特，没什么生存压力的话，带上准没错。6命的班尼特还能提供火伤加成呢。而介于仆人的圣遗物是需要重刷的，所以魔女、决斗士，甚至更极端一些，追忆你也可以拿来过渡嘛。圣遗物过渡的成本还是很低的，这些圣遗物包里多多少少都有几个，说不定过渡着，感觉伤害也够用，那就不刷了呢，岂不美哉？总的来说，仆人的整体手感、伤害数值都还不错，配对也很多样，可以根据自己的角色池进行组合，也能够根据环境去灵活的调整。所治疗的设计呢，给战斗增添了一丝紧张和刺激感，还是很有意思的。另外，仆人的重机飞行也兼顾了大世界探索的体验，算是一个设计的非常平衡的角色。缺点就是镰刀特效需要专武，输出方式比较普通，在玩家习惯了龙王这种超模的输出模型以后，它就显得有点不够刺激了。最后，如果没有专武，我觉得侠里龙吟的外观毕业，翅膀呢用雪山的还挺好看的。不知道各位有什么好看的搭配呢？好的，那么本期仆人的基本情况呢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提瓦特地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